哇！别打！别打了！站住！别打了！又打起来了！哎、兄弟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，就是看哪儿都是小星星呢。这不你家吗？不是我说你们两个人，我搬过来跟你们当邻居十多年了。你们俩人是天天早晨吵完，中午吵，中午吵完晚上吵，晚上吵完第二天早上起来接茬吵。这回不吵了，你哥把咱家炒锅送人了。送谁了？隔壁张小丽。咱家现在就一个蒸锅，你说那是上顿吃包子，下顿吃包子，吃的我现在人脸就像个包子似的。不是，那嫂子人长成啥样，她不赖锅呀。说的就不是锅的事儿。这怎么还冲我来了呢？这哎，兄弟，你给评评理啊！人家张小丽刚搬过来啊，上咱家借个炒锅，你说咱这不帮助人吗？对，这事儿我知道。那张小丽啊，是个单身女人，自己一个人过日子，那多不容易啊！你再者说了，那张小丽她长得是啊，肤白貌美，身材火爆，这就是她抢了先手了。要不然，我们全楼的大老爷们都得争着抢着往她家送锅去。什么？那个张小丽刚20岁，我都多大岁数了，我对人家能有那个意思吗？没有，我哥他根本就不是那种人。那他是啥人？他反正不是那种看谁长得好看才去帮助谁的那种人。你就说上一回啊，住二楼那个赵大姐，那长能看吗？家里水管子砰一下就炸开了，那还不是我哥一个箭步就冲进去了，咔咔咔咔咔几下就给修好了，完事儿他俩把衣服就都脱了。什么人？把衣服给脱了？那衣服脏了呀。但是后来赵大姐把她老公的衣服给我换上了。你还在她家换衣服？你打人她还是没人？老婆，老婆，我哥这都是些英雄之举啊！拉倒吧！怎么了？他不就是为单身女性献上一份爱，为未婚的妇女同志们送出一份情吗？别说了。再说我就出作风问题了。作风问题你也配？哎呦，你就说说你帮助别人我支持，但是你不能有点什么东西都往外送吧。你看看咱这个家，刚来的时候满屋家具，再看看现在清水房，人家缺盆你送盆，人家缺锅你送锅，人要是缺媳妇儿，你是不是把我也送出去了？不，媳妇儿那不能。哎呀，嫂子你这就多虑了，你知道吗？就你长那张包子脸，送谁谁要啊？什么玩意儿啊？我是说呀，你长的这张包子脸呢是包皮大馅儿18个褶，送谁谁不要啊？行吧。你把那锅要了不完事儿了吗？你这话说的，我都送出去了，怎么好意思往回要啊？你就是死要面子活受罪，连个锅你都不敢要，你个窝囊废！谁窝囊废？你窝囊废！我怎么窝囊废了？让你看我不就是送个炒锅去人的吗？你说别人说我窝囊废，你俩日子咱能不能过了？不过了，过不了就赶紧离呀！离！哎，对呀、啊。过不了还能离？不是那个嫂子，我不是那意思。我一不你说什么？你还真要跟我离啊？对，离。不是你们还真离啊？离就离。哥，我不是你们俩嫂子，你知道我是啥样人？不是，这是我爷爷留给我的。我爷爷临终前说，家里有什么过不去的坎儿，就打开看看。存折？中国人民银行？嫂子。200万，200万，200万！哎呀，我有钱人，我是土豪鸡，我是富三代呀！啊，北京的金闪闪光芒。媳妇儿，你上哪儿去？咱俩都离了，这个家也没我什么事儿。有，你跟我过了这么多年，受了很多委屈。这钱来的也太突然了，要不这样，这钱我都给你。我都不在了，你还是好好照顾自己吧。哎，等会儿嫂子，存款日期1953年，1953年的200万，这1953，哥，不是你这个200万哈，折到现在我给你加上利息，满打满算也就300块钱。什么？
不是，300块钱。爷爷呀，你留300块钱能过什么坎儿啊？能过。通过这件事儿，我看出来我没嫁错人。你是一个有情有义、有责任心的老爷们儿。别小看这300块钱，就是这300块钱，才守住了我俩的家。媳妇儿，老公，你们两个不打了？要打也是我俩打你！救命啊！这是一个给我们带来的一个家庭轻喜剧，可以说就是看你们是演哪一种剧的这个内容。然后呢，其实你们演的方式其实都差不多，更想看你们自己的一些东西，改变一下戏路嘛。笑点方面的话呢，创新要了解一下。你可以表演魔术很到位，表演功夫很到位，但是必须有喜剧力量这4个主题在里面，没有呢，我给的分数不会高。